严爵木调寄送别啊，那个不是毕业典礼唱的，纪念歌。长亭外，第三是送别。朝天拜如真面，主得甚追远。演唱者朱爱凤填写国语山歌，严爵要寄送别。那个不是长亭外那个调的，那个歌名叫送别。是不是弘一大师奏的？忘记了。三宝歌那个是太虚大师作词，弘一大师写那个作曲的。太虚大师往生弥勒净土，唐三藏也是啊，阿难尊者也是啊，弥勒净土都算内院。点传师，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大德们，大家晚安。今天由后学诗集来学习带读。现在9点了哦，请各位注意一下自己的麦克风有没有关上。那我们就开始导读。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有吗？各位前贤，不好意思，后学刚刚的导读不知道有没有听到，那后学再重来一次。有听到。有听到哈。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亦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除一切苦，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亲，灵宝齐入灵山地，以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寺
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物极土，天下神贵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木，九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木垂玉线，收元显化在股东。南北两极连中续，混元古特在中央。老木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因儿要想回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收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声。老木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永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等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即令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车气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南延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抱歉，刚刚后学不小心叩首的时候按到键盘了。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提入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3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物极土，天下神贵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木，九连圣教归上圣。
天花老木垂玉线，收圆显化在股东。南北两极连宗序，混元古特在中央。老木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因而要想归家去，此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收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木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仅令36员将，500女官紧随跟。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车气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来往造下真言咒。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南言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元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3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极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木，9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木垂玉线，收元显化在股东。南北两极连宗序，混元古特在中央。老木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因而要想归家去，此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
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好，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紧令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亲练弘法显神通，扯起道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手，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鸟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难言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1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弟子赵长明，弟子沈荣洲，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愿将将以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德功德回向于林荣永大德，回向以林荣永大德，恳叩祈求恳叩祈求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慧菩萨、夜慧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愿林荣永大德愿林荣永大德往生西方弥勒净土，往生西方弥勒净土，归老母怀抱，回归老母怀抱，愿生弥勒净土中，愿生弥勒净土中，点开便见子尊荣，莲开便见慈尊容，即得不退无上道，即得不退无上道，再随菩萨下阎浮，再随菩萨下阎浮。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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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感谢各位点传师，感谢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后学导读到此结束，谢谢，晚安。感谢师顶前贤，晚安。各位点传师，各位前感谢贤，天慈悲，晚安。感恩父天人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大家晚安。拜拜。拜拜，再见。谢谢，感恩。拜拜。
嗯。